邓雨贤《碎心花》，《碎心花》是台语歌坛作曲大师邓雨贤先生的作品，歌词意境优美。此首歌曲是邓老师对早逝爱女无尽思念，哀怨凄凉的词配上悲伤的曲调，不知唱出了多少人痴心人心碎肠断的愁绪。那么今天我们特别邀请到了国际小提琴演奏家许树兰老师，有请。许老师在马尔梅森音乐院连续三年获得第一奖、卓越奖及巨匠奖，全部一致通过最高殊荣。请掌声鼓励。许老师呢将会与我们的弦乐团同学们一起演奏夜来香。
接下来许舒坦斯还会与弦乐团同学们带来一首克莱斯勒前奏与快板。
谢谢许淑兰老师精彩的演出。